昨天我不是帮我头弄那个头会动这样动。啊，就清了。啊？弄了以后就清了。对。刚才忘记讲。哦，你昨早先跌，啊，今日搁倒来食呢。是啊。啊，我就要走台中无。明仔有代志啊，无法度。台中我嘛定去啊。这条筋也是会痛，就是肩膀痛。对。昨天看电视就没有这么痛。如果你膝盖痛的话，我可以脚踩。可以啊，膝盖用脚踩也有用就对了。也让我想到那个笑话。这样好，就真的没有会这么痛。没有了，又可以维持一个星期。对。维持一个星期。还是要保养一个星期再来吧。